呀？哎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平 A 不打了。他征服者，我们不跟他打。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哎呀呀呀呀，这能吹着我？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致命点燃接刺儿，接平 A， 闪现平 A。刚才他有个被动的那个盾，他要没有盾还行，我们就不用交闪了。哎，蓄力，沉默，刺儿。刺儿走位，刺儿蓄力，走位，平 A， 平 A 蓄力，死了，来个荆棘背心儿吧，让人干渴了。我玩亚索的时候，咋没人给我干渴呢？哦哦哦！嘿，亚索！你的心魔正在蠢蠢欲动。这大虫子没有山海绘卷啊。哎，山海绘卷是不是限定的呀？好像不是哈。蓄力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蓄力，刺儿，走位，先走一走，啊，这波没有点燃，等着点燃。刺儿，起立，走位，我有小饼干，没关系，可以打。你的灵魂将是虚空的食粮。要不要养一养这个亚索，等一等六级，然后再把它吃了？先养一养它吧，这波先不杀它了。可以把它打到一个半血左右。你们这些生物真难看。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致命点燃。娘娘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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这样多好，正好升个六级，把它一吃，我们加个一层，美滋滋。
假装打不过啊，其实，哎，我勾引他一手，但他不好了。很明显，这皇子还得再要我一波，然后亚索过来，他要杀我，我就查个眼儿。没来，回家吧，没来。这怎么回事？哎呦，哎呦，这皇子，哎呦。他搁这里边藏着，他没在这里，你知道吧？厕所回城，沉默，刺儿，体力，刺儿走位。这大虫子这英雄他妈太笨了，这我本来我那个走位，如果是其他英雄啊，我估计就走掉了。我那个小走位躲他一个风，应该问题不算很大。沉默，体力，刺儿，闪现，刺儿吃，平 A 体力，沉默平 A。我可不是曾经那个大虫子了啊，小伙子。你们找错人了，不一定能吃得到，应该不会没这个塔皮，三个小兵不够拆那个塔了，我们回家。先来个小布甲吧，我已经兵全了。铁板鞋这把不合适，得要个水银鞋。刺儿，平 A， 沉默。你老害他干什么呢？体力，沉默。
个小兵吧。咱们先把一些塔拿了，要不然这黄子吧，他有峡谷先锋。好，回家，我们变大。有点无敌了。红 buff 给我一个，我们已经无敌了，这都。我去下路帮你们吃点人，嗯。忍者过来了吗？呀，我好像出草丛了，啊，没看见，没看见，没看见啊，有点瞎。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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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！沉默刺儿，起立刺儿，吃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起立刺儿，沉默。能杀吗？有没有大轮子吗？漂亮，打个蓝。起立，起立！哇，你们这么多人杀不了一皇子，哪来个龙仙？这没起来。勾，这卢仙没杀了，我怎么办呢？他救我，他们要杀我了！能杀狐狸先杀狐狸啊！狐狸一吃，这卢仙基本上也就弟弟了。沉默，刺儿点烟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，你说我这一个 W 能不能直接给他打死？他现在有203滴血，不行，这 W 撑死吧，也就打个100多，都撑死了。最后吃个野怪，我们回家。快走吧，机器人。不打了，行不行？啊，能不能不打了？我想回家，行不行？能不能让我回家？就不让回家，那就不回了。那就谁也别回家，给我杀！起立，刺儿，少了一层啊！打小龙，没补着，我看见了。
你说那小龙回家吧。是时候来个自言自力了。振奋行不行？振奋还是自言自力？自言自力吧。再出个水银骸，最后出个巨酒，把反甲一穿，完事。好勾，刺儿，蓄力，刺儿，刺儿，让我吃一炮！哎呀，你大爷，非得让我交个闪现。他咋的呀？差20秒。算了，这波我回家出来再吃应该是差不多。太阳妹妹，你什么意思？是不是瞧不起人？体力残诺刺儿，你干什么呢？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，刺儿点燃，刺儿体力沉默回家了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Enemy double kill. 抽个巨酒啊！我已经11层了，帮你打个大鸡。我大不大？我起立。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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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沉默，起立。沉默，起立，翻身上当了，起立，沉默，起立，刺儿，等会儿养着这皇子，刺儿，刺儿，吃，卢仙为什么出来？卢仙交闪沉默还快不快乐？还快不快乐？快不快乐？你要红啊，给你吧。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往前穿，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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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怎么办啊？沉默起立，刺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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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立，沉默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，沉默。这亚索就没动过。2900差400。沉默，刺儿，刺儿，起立。把卢仙给我杀了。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吃。是不是给你点面子了？我呗，刺儿，刺儿，刺儿，闪现，沉默，起立，刺儿，刺儿，沉默，起立，救我！我去吃个蟹去。5-6。变大。变大。差一级，没了，现在只能吃人了啊，只能吃人了，已经吃不了兵了。为什么感觉经验不涨，是怎么回事呢？我这吃兵了不涨经验呢？我已经不是刚才的那只大虫子了啊，我现在有巨型九头蛇，是个狐狸，刺儿变大，刺儿沉默。哎，这是我最大的了吗？还不是啊，还不是，这还不是我最大的形态，给我追。起立，沉默，刺儿，这家伙，哎，你给我打死他！轮子吗？漂亮轮子吗？铁西地有点低，石像鬼你不得那啥吗？起立，平 A， 刺儿，刺儿，起立，刺儿，沉默，起立，
刺儿，刺儿，这咋办呢？这刺儿，刺儿，给我杀！救命啊！黄纸来了！漂亮。等会儿啊，这还不是最大啊，这还不是最大。不够。看来只能在家里变大了。没有药了，那没办法，没有钱了。